我会算一算减法。Hello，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石老师又和我们小朋友见面了。今天这一节课呀，我们一起来学习我会算一算减法。那么，我们来回忆一下，在呀前面的课程当中，咱们已经讲过了加法，对不对？哎，那我们在做加法运算的时候，用怎样的方法比较简单呀？宝贝儿们，你们还记得吗？叫做凑十法，非常的好。那么今天这一节课呀，我们一起来学习关于减法的速算。那这减法跟加法之间又会有一个怎样的关系呢？通过今天这一节课的学习，相信我们小朋友应该非常的清楚。好啦，话不多说，赶紧呀，跟着闹闹和悠悠一起去看一看，今天这一节课又会发生怎样的故事吧。课前活动，小蝌蚪找妈妈。电脑前聪明的宝贝儿们，你们能不能迅速的将这些蝌蚪找到自己的妈妈呢？赶紧呀，行动起来吧！怎么样，小朋友们，你们都找到了吗？下面呀，跟着乐乐老师，我们一起来找一找。哎，顺便呀，来巩固一下咱们之前所学过的一些知识。好了，咱走着。这当中我们会发现呀，我们小朋友应该都能够口算出来的，对吧？好，那接下来呀，石老师当说一道题目的时候，屏幕前聪明的小朋友迅速的说出你的答案，看一看你的答案跟石老师我的答案是否是一致的，好不好？哎，那接下来我们一块来看一看吧。好了，第一个算式8减5，迅速告诉我结果是多少呢？大声说，我听不到。非常的好，当然是三，对不对？哎呀，于是我们就帮助第一只小蝌蚪找到了自己的妈妈。来，同学们，我们竖着来看一看，那6加8，你还记得吗？我可以怎样去算呀？凑十法呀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在这儿啊，乐老师带着我们小朋友简单的来回顾一下。哎，凑十法它本质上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拆一拆那个小的数，去补一补大的数，使得呀能够出现10，对不对，孩子们？非常的好。那么这里面我们会发现，哎呦，准备去拆这个较小的数6，但是你看到了8，会想到谁呢？8和2是好朋友，所以呀，我想赶紧呀去把这个6拆成什么呢？哎，很好，拆成了4和2。那接下来赶紧算一算吧，好朋友手拉手，2加8等于10，10再加4，好了，最后的结果应该是14，怎么样？没问题啦。来吧，那么第二只小蝌蚪，我们也帮助它找到了自己的妈妈。哦，在这里对吧？好了，那我们继续准备，宝贝们，11减7，迅速报数，应该为4，非常好，找到了。6加7呢？赶紧来口算一下，得13。下面7减3，实际上呀，这个呢就在考察我们小朋友注意了7的分解。那么7可以分成3和4，所以7减3得4，也帮助他找到了自己的妈妈。10加3，这个简单啦。注意了，20以内的，你看看10加几，那就得10几了，对吗？所以他的妈妈应该在哪儿啊？应该在这里是13，对不对？好了，赶紧来看一看，8加5，哦呦，也是13。同学们迅速报数，9加5的结果等于多少呀？赶紧告诉我。哦，那他的妈妈在这里，应该是14啦。好，咱继续来看，18减4，哎呦，这个可能稍稍的有点难，有些同学现在可能呀还不会算，没关系，在这儿啊，乐乐老师我先帮助你去算，
十八当中拿走了四个，你会发现怎么样？往前去数啦，十七、十六、十五、十四，搞定啦。十八减四应该为十四，来吧，九减六，这个简单啦。九减六得几呀？是不得三呀，对吗？OK， 再来看这个十减七，哎呀，七的好朋友是谁？七的好朋友是三呢，所以这一只小蝌蚪它的妈妈在这里吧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再接再厉，最后一个十四减十，答案应该为四。来，那么我们就已经帮助这上面所有的小蝌蚪找到了自己的妈妈。屏幕前聪明的小朋友们，课前活动这一道小题你做对了吗？小朋友们，我们在前面的课程中已经学完了加法，这节课我们一起来学习二十以内的减法吧。在计算的时候，小朋友们一定要认真细心，咱们比一比，看谁算得又对又快。同学们加油哦！孩子们，跟着乐乐老师先来看一看本节课的第一道小题，来吧，这一道小题怎样去说的呀？你能把下面的加法算式改成一道加法算式和两道减法算式吗？哎，注意了，那么实际上这一道题呀，就在考察我们小朋友加减法它们之间的关系，对不对？那聪明的小朋友们，这一道题呀，如果乐乐老师我先不讲，孩子们你会不会自己动手就将它完成呢？赶紧暂停视频，自己动脑筋试试看吧。怎么样，想清楚了吗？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，对吗？但是我们在写的时候一定要认真审题，注意了，这数可不能写错。好啦，那接下来呀，跟着乐乐老师我们一块来看一看此类问题又应当如何去做，好不好？嗯，来吧，同学们，审题要点。那么实际上它呀就在考察我们加减法各部分之间的这么一个关系，对不对？哎，那么思路分析，注意了，哎，加法和减法之间呀，它是可以相互转化的。怎么个转化方法呢？一起来看。来，那这一道题当中很显然我们会发现怎么样啊？哎呀，知道了一部分是六，我又知道了另外一部分是三，这两部分合在一块是九，对吗？那么第一个加法算式我们小朋友应该非常非常的熟练，对不对？哎，我可以怎么样啊？我能不能交换一下这两个加数的位置，可不可以呀？可以呀，比如说我先看到了这一部分是三，好了，再看到了另外一部分是六，来吧，两部分合在一起刚好是九，没问题吧？哎，所以第一个加法算是非常的简单。在这儿啊，我们小朋友一定要认清楚，注意了，这加号的左端叫做一个加数，那么它的右边啊，这个叫做另一个加数。那你来看一看，加数加上这个加数总共的合在一块，这个结果九就叫做和，棒极了。所以我们小朋友要明白啊，加法当中的这个结果实际上就叫做和，没问题吧？嗯，那么接下来来看一看减法。哎，注意了，既然想让我去列一个减法算式的话，那你来看一看，也就是我们知道了整体是多少，对不对？你又知道了一部分是多少，我想求一求另外一部分，来吧，可以用减法去表示。那这一道题我可以怎样去列算式啊？我知道它一共是有九，没问题吧？
哎，我又知道了什么？我又知道了它其中的一部分是三，想让你来求一求另外一部分，当然可以用九减三，等于几啊？是不等于六啊？对吧？好了，另外的一个减法算式也出来啦，怎么样？哎，还是知道了整体，知道了总共的，哎呀，是九，九呢减去其中的一部分六，那你注意了，我剩下的那一部分当然是三，完了。所以呀，实际上我们会发现，原来加法和减法是可以相互转化的，而且注意了，它们之间呀可是互为逆运算的，原来的那个结果现在跑到了减号的前面，这个叫做被减数，对吗？非常的好，那么减号的后面这个呀可叫做减数，来吧宝贝们，那这最后的结果希望你要清楚哦，注意了，最后的这个结果减数当中的结果啊，我们就管它叫做差。哎，那请问刚才说了这个加法算式，它的这个结果叫做什么呀？哎呦，那个呀可就叫做和了。希望我们小朋友啊要先有一个初步的印象，这个关系啊在后面的课程当中，石老师我呢会慢慢的来给你渗透。好了，这一道题我们已经说完了，电脑前聪明的小朋友，这一道题你做对了吗？好了，接下来我们一块来看一下石老师点睛啊，注意了，来，加法减法互为逆运算，同学们你们听明白了吗？